我们到了岛的另一面，有一个小的沙滩，看一下有没有适合的地方。综合各方面因素考虑，把庇护所定在这个沙滩这里，依山傍水，准备打造一个海景庇护所。这种叶子的话，搭建庇护所的屋顶可以防雨，是最实用的。庇护所要牢固，必须穿插捆绑定。我们没有携带任何工具，只能利用高温进行处理。花了一个小时，终于打通了。我的栖息地终于有了，怎么样？喜欢户外的、荒岛的，关注一下，感谢你们。抖音。